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我现在在和我的朋友阿黄准备去我们宿舍旁边的一个小公园。我和阿黄准备创业了，借了一个音响，然后其实这东西都是借的，音响是借的，话筒也是借的，包括阿黄这个人也是我借的。我们的创业理念就是街头卖艺，准确的说是街头卖唱，然后看看能不能获得大家的打赏。因为阿黄这个人是非常多才多艺的，他尤其是唱歌非常好听，然后他有自己独特的音色，然后我们就商量着看看能不能用阿黄这个独特的优点，能不能给我们带来一些这个外快，搞点收入。现在呢，我们是要往旁边的公园走，其实本来打算直接去二七一，然后摆个小摊，然后直接就开场，但是阿黄又有点不自信了，他说他怕直接出大场可能就直接唱不出来了，现在找一个小地方先练练。来吧，现场的话筒线路深入，蓝牙已连接，先预热一下，先挑一个拿手的震震场子。天空都是暗的暗的，刚刚好我难过的样子就没人看到，你别太在意我身上的气候。好好的，老外唱得好，这音响真的不行。嗯，你看我的声音都是这样。这个小哥是一个忠实观众，能不能简单的评价一下他？哥嘛，唱歌唱挺好啊，谢谢。薛之谦的歌大家都很喜欢，因为薛之谦的歌唱的最多了，对，挺火的。他是第一次来这个街头卖唱，对，然后我很理解这种感受，真的，就像我第一次去发传单一样，站在那儿，走在红绿灯路口，人家的人过来一个拿纸去问人家要不要买房子，哎呀，那种感觉，谁去过谁知道。来，你有没有想跟他说的？那个手机会一直掉，做我支架吧。这就是你想说的是吧？对。来两句，要不要来一首？来吧，来，这里现在没人，这没人，来发泄一下。有人的手上，你现在没人，你可以来。加油！好，拜拜，好，再见。今天第一次出来演唱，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比我预想的效果好多了，也比我预想中的要好多了。比我预想当中的效果好多了。我以为没有观众了，结果来了好多观众。来了有一些，但是我觉得大多数应该是女观众。但是来了很多大爷，还有大姐、阿姨。我这个地方地广人稀，咱明天换个地儿就可以了。
明天坚持的测试，好吧？对，今天测试非常成功，所以说明天直接奔27，好不好？